雪很大，在雪中，轻易会回归原本的宿命。宿命尽头，一切归于虚无，比如爱，比如他的生命。 招式被闪躲时，继续强攻将触发敌方必杀。此时不若暂缓攻势，先闪避敌人的反攻。
是毒丹之力已经解禁，趁我丧失神之前，一口气打倒无命刀。
之剑斩青衣，是我夙愿。下我的所有招式，此战不能。下我的所有招式，此战不能硬拼。很好，这才是青衣。继续去屠戮吧，这是你的宿命和本性。人性泯灭后，就是魔度众生。怎么会是你？那个雨夜，你闯入我的家，我父亲死在你剑下。青衣现在的样子好可怕，先逃跑吧。Thank you.
无论如何，我都会记得作为人的情谊。他带我跋涉千里，直到旅途，我从未后悔。青衣，你无名希望创造震撼天下的青衣，但我只想当一个人。看，冰山雪莲，我们找到了。我的一生中怎么会遇见你，是你让我远离黑色梦境，所有一切都是因为你，从此难忘记。我的心早已经完全被你占据，身边已冲盘清理，也比不上你留下的泪滴。尘封的记忆总被你唤醒，无尽黑暗让我忘了你，就让沉默暂停，我不会离去。冰山雪莲救了我的命。